我们是来表演台湾的说唱艺术，叫做念歌。念歌。对，我这个很有力。在开始之前要先问一下大家哈，台语拢听有无？较大声的啦，较大声的啦，拢听有吼？那我们唱应该都听得懂了哈。开始之前，我们先唱一个很巴辣的。拍手啊！刚唱的这个是念歌的一个叫做念劝世啦，在劝人做好事啦。但是我们没有那么拔啦，大家都是好人，我干嘛还来劝人做好事？本来就都在做好事了嘛哈。我刚在开始之前，我听到我们前面有一直在介绍，有讲到我们台湾的一些文化啦，然后好像讲到台湾的文化就会跟弱势连结在一块。我不得不说，我们是最弱势的。还抓到？在台湾的说唱艺术已经在台湾发展300多年了。那么现在呢，真正会这样边弹边说边唱的老人，去年还有5个，今年剩4个。然后大部分人不知道念歌是什么。我们在唱传统的段子之前，我先唱一段我们新编的。大家比较能够听得懂的，我唱一个新编的《哪吒闹东海》，好不好？哪吒闹东海，哪吒闹东海啦！哪吒的故事大家知道吗？知道吗？哈。我问一个问题，答对的有奖品了哈。哪吒多久才出生？我们一般小朋友哈，怀孕，妈妈怀孕10个月出生嘛哈。那么哪吒呢？哪吒怀孕多久？来。这样是多久？我不知道。是12个月啊，12年哇！是妖精哦。答错了。我们这位先生刚刚答对了。卡短现在跟我打开听。3年6个月。那下家出息了哈。如果你是爸爸妈妈，你会不会紧张？这么3年6个月才出生，我们故事从这边开始讲好不好？那我从这边开始讲，我就不再用中文介绍，讲台语啊哈。台语哈。我车3年6个月才出世，什么人上紧张？因爸上紧张，对啦，来哦，紧张要安怎？李靖吼，李靖是丁东丁东关的啊，做总兵啦吼。即摆李靖派人去打过时，嘴底开始讲来。李靖派人打过时。是要为死，拜托各位啊，恁什么人啦？发达我才有小金5000钱。还有，有5000块可以领嘞，赶快。对啦，小金5000钱啊！这个故事是打出真济人拢想要来试看卖，有京城的名医，有出名的三宝，真济人来武东、武西、武甲是东倒西歪，生有出来无？是生不出来，生不出来。有一个人真牛，来甲这个李宗斌介绍讲，医生有一个人上出名，什么人上出名？上出名医生是啥？讲台北有一个科比上出名。李生一听，赶紧甲请来看麦，确实惊。哎呦，即摆科比来到一个看讲，这个事情真的很奇怪。那有迄个大多三年这款台？这一定是笨逼过头来受害。来，我开这条药给伊吃看麦。那个唔对啊，我是要生伊啊，那是笨逼。各位朋友啊，恁知影笨逼是啥？不知道，不知道，你们故事要怎么听下去？笨逼就是便秘啦，哦，这一定是笨逼过头来受害。即卖你上一天，哎呦，拜托个，唔通，你看阮某安尼啦，哎呦，遮济人来舞东舞西舞，甲伊是东倒西歪。拜托，你搁想看卖有啥物法度，人甲试看卖。即
现在科比一听人家讲，哎、欸，这你放心，我开药啊有照 SOP，、嗯、这条药啊照了，囡仔就随出事。要无嘞？若无出事，一定是便秘。会安怎？保证你是老细老大最喜呀！哎，可以拍手了。因为这个专辑还没有卖啦，所以我们不能唱太多。我们可以预购吗？可以预购，等一下来签名哈，等一下可以来写预购单。预购单有签的，我现在这边答应大家打八折。安尼在无？我们的那个摊位上面有放一个影片啦，新编哪吒闹洞海结合 MV 啊，边唱边说，还有影片可以看。OK。刚刚各位有没有注意到，我们在唱都是一句七个字，有没有押韵？哎，阿文吼，这真困难呢。哪想啊，搁爱哪阿文啊，故事安尼一直在讲落安尼啦。来，我唱一个古仔，好不？了解咧。十二生肖，好不？十二生肖。十二生肖，恁知啦吼。气骨后头两爪背油搞给搞低。我要念遐紧了吼。啊，你们都知道吗？知道了、哦嗯、你们知道了，那个都是改版的啦。那不然本来是什么？原本的不是这样子啦。哦，来，我念给大家听。这个十二生肖是安怎会改？这是跟因果有关系。人讲吼、哦，有前因后果就对、這個。对对对，有前因后果。世间的因果是跨过济啦，唔、哦、那是咱人才有因果的问题、啊。哎、欸，等下，相信听无啊？哦，想紧听无？世间的因果跨个济，人世间的因果是非常多的。欸，咁就爱安尼，恁应该拢听有吧？听有无？听有会举手。哇，厉害厉害！安尼会使啦，你唔免遐烦恼啊，人听有啦吼。世间的因果跨个济，那咱人才有因果的问题。嗯。前世嘛会小欠济，即卖来讲鸟鼠甲鸟要冤家。古早代志，摕来讲，今摆来讲一只大鸟王啊！哦，一只鸟咪哦，鸟啊要祭拜古董的半路。哎，安怎？上面还是白高洞，我都听无。鸟啊吼，听到天庭讲，即卖大过时，每一个人都会使来参加，要来拜生肖十二生肖，生来的拜头前，慢来的拜后边。动物要拜十二生肖。对啦对啦，鸟啊要去白高洞，半路拄到鸟鼠公啊，遇到了一只老鼠。是啦，鸟啊喳喳。有得想，伊有真好的主张啊！伊得去天河拜生肖。鸟仔要来去天河拜生肖，拄啊有讲啊，讲碰到老鼠啊，迄、那个唔像鸟鼠嘛，甲人安怎？伊嘛要出场。是啊，鸟来天河的所在，鸟鼠啊点点啊来是鸟，唔知呀。老鼠冲得去啦。对啦，鸟有报名是真大牌，主持叫伊着叫头牌。是就是，神仙在北游啊。哎，来人。这个人拖下去，焦头白什么？爱好好啊？不是啦，我讲主持叫伊来焦头白，从头开始排，从第一个开始排。哦，焦头排、啊。对啦，不是焦头白，爱好好啦。OK， 没问题。啊，伊那个搞我喊停吼，恁个拖落好啊。鸟有报名，这有影、啊。鸟鼠啊，无名是点点听的。你姿势搁大人摆正正，鸟啊摆的是头一名的。嗯嗯，很好。安尼鸟摆的生肖头一名，安尼十二生肖要怎念？恁会晓念无？鸟啊，讲摆的头一名。
喵牛虎兔龙爪马，马油狗狗是第十家啊，到底排伫上阿尾，猫啊排伫第几个头一个啊？你敢是讲鸟鼠有去？鸟鼠有去啊！啊我讲鸟鼠偷偷对去的啦，无报名，没有缴报名费啦，所以无名啦，对啦。这个鸟鼠唔呐讲无名吼，心肝阁真阿爸。看这个鸟摆伫头前，心内真凄惨。看鸟袂顺眼，暗算要甲这个鸟啊偷咬落。哎呦！咬落去到底，这只鸟啊是想得多快。好加在吼，无去咬着猫仔的卵趴。哎呦！哎呦，猫仔跋倒，还搁咧拼，猫鼠啊，赶紧是跳做前面啦！他就袂歹。猫仔爬起来动不紧，主持加音啊，细分明。对，啊，主持公道一下，主持安怎讲？主持讲伊得爱尿尿气，啊，这倒会使。对啊，这边也会使。但是主持讲吼，这是叫做天所注定无差异，一切拢是因果的原理。啊，这边老因果，我也无安怎，我是安怎好家己随便伊第一名。哎呀，无要紧啦，后世换猫吼，你来去咬伊。哎呦，猫追老鼠就是安尼啦。对啦，即卖猫啊吼，听到嘛是唔甘愿啦，猫要报仇，吐一口血，拜火为师是点火位呀。猫看到鸟鼠就随开嘴，哎，即卖鸟鼠看到鸟来，伊就紧闪开，打拼走火鸟啊队呀，鸟甲鸟鼠是前世代，哎、冤冤相报仇难解，原因就是安怎？原因就是。家来，一起唱。咦，可以拍手了。这叫做喵七弯，老鼠跟猫的故事。哎，所以现在知道十二生肖怎么排了啊、哦？长知识了啊、哦！知识的代价就是一个人缴100块。这是告大家公生巧了哈，我们还有时间吗？对不起，我不晓得会不会耽误到，还有时间哈，可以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了哈。我们这样的说唱故事叫做两瓜，在台湾有300多年的历史。那么因为很多因素，社会变迁啊，或者是什么什么政策影响，所以大部分人不知道台湾的说唱艺术两瓜。当我们说到说唱艺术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相声、京韵大鼓，甚至还有人知道什么评弹等等等等。那么那些说唱艺术其实都是中国的说唱艺术，那么台湾有自己的说唱艺术，而且它是在台湾发展出来的，并不是从中国传来的。那我们刚刚在所唱的那些都叫做寡啊，这些小调这些曲调都叫寡，将所有台湾发展出来的小调收集起来，然后去演戏，所以那个戏叫做什么戏？寡戏，没错，答对的有奖品。等一下去找主持人领啊，我没奖品。跟大家啰里啰嗦讲这些哈，无非就是想借这个机会让更多人了解台湾的传统文化艺术。还有一点时间，我们拔拉一下好吧？我们唱一个刚刚开头有唱的《劝世歌》。哎，为什么很多人知道《劝世歌》呢？因为民国50几年的时候，黄秋田先生把念歌的《劝世》拿来结合乐队，然后出唱片，所以大街小巷听到都知道“我来念歌喽，好念听”。哦，其实它是早期的念歌的段子。啊、
那我们就用早期的唱法唱给大家听听看，看你们跟唱片听到，包括刘福柱先生也有唱过，会唱的可以跟着哼，不会唱的可以用力的拍手。好，听到大家拍完手，我就开始唱。谢谢哈。真老毛真寒慢，俗语所讲是为人难啊。世界的情理，世界的情理，条千千，几年的中间路。是两首了，还要继续听吗？所以，我来请问大家，大家觉得念歌有什么元素在里面？从你刚刚听到现在，可以有什么？音乐，押韵，语言。好，所以我们说到咱讲安尼一句一句哈，你要听到都是四句成一首，四句成一首的这种格式。叫做是戏故人，四句联哈，戏故人跟诗的一样。对，以前的人就是用这种戏故人哈来表达自己，常常哈只要有讲到有押韵，讲到四句联，大家就说哦，毕竟郎就厉害哦，好有学问哦，这样子哈。那你唱一个吧，编一个。我就说哈，今年今天虽然是一个歹天气。也唔过我嘛是真欢喜，好，我来到家嘛是真欢喜，啊，这样子就有押韵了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它又是比较口语化的东西，不是像我们诗词啊，又很文雅这样，我们没有啦。那要不然你用你名字唱一个？我姓林，叫做田安，林田安哈，台语叫做林田安。小弟，予咱的念歌会死惊，予咱的念歌会死惊，可以拍手了。所以哦，如果你有一点想法的话哦，欢迎大家等一下到我们摊位，你报你的名字来，我帮你想一句专属于你的戏故人，有没有兴趣？等一下可以来找我们。OK， 刚刚我们一直唱的曲调哈，其实没有谱啦，完全都是台语怎么念我们就怎么唱。那这样子的音乐跟我们现在所知道的所有的音乐都是不一样哦，不是西洋音乐的格式，也不是哆来咪哈。那我们再用另外的一个曲调，歌仔戏常用的曲调叫做七吉阿调，有听过？新田北北照三关哦，这个就是叫七字调。七字调并不是说一句七字就叫七字调哦，是那个曲调的名称。我们一样用七字调，然后来唱劝世的内容哦，比较浅显易懂一点。来，唱一个哈。七字调的特性是什么？七字调的特性就是间奏比较多哦，过门比较多哦。然后呢，歌仔戏为什么常用？因为间奏过门的时候，它可以去比划那些动作。交代剧情这样子，那我们是说唱，所以我们常常把间奏过门都省略掉。那我们奏一个完整的给大家听听看。咱来的出世
谢谢。所以哈、哦，刚刚这个七一样哈、哦，七字调，他如果唱慢的哈、哦，听起来就会比较悲伤一点，所以常常用在我们说点歌就是在讲故事，故事有喜怒哀乐，所以唱慢一点的七一样，感觉好像就在比较哀伤的时候，歌炸人家叫他做是靠调啊，靠调啊。那现在大家有的人会觉得说哦。啊，那个哭哭啼啼不好啦，要唱开心一点。哎、欸，那为什么去看那个西洋的歌剧就哭哭啼啼就好？哦，人家罗密欧也是哭哭啼啼啊。所以我们对自己的文化没信心嘛，哈、哦。是啊。好像去看那个希腊悲剧，就哇，那个洗涤心灵，然后看歌仔戏，哎，那个哭哭啼啼啊，还有没水准啊？好像很奇怪的一个现象。好，来，我们再跟大家介绍一个曲调，叫做都马调。都马调，都马调，所有的台湾的国话里面啊，都马调不是台湾本土的，到1945年才从中国福建传来台湾的。那个剧团叫做都马班，那所以这个调我们就叫都马调，哦，朗朗上口，很容易唱，所以台湾的歌仔戏团也都把它吸收来唱，久了大家以为都马调也是我们自己的。不过没关系，好听就好。来听听看，我一样是唱这个劝世的内容。我先把唱词讲一下，以免你不晓得我在唱什么。心肝一人想一款，听得懂吼？心肝一人想一款。对，海来上深，天上悬。含苦富贵免哀怨，若非这是前世缘。你是艰苦还是富贵？好，那都是命。OK。心肝一人是，心肝一关。可以开始啊。人讲海内上深是什么最高？上悬，艰苦富贵，咱着免哀怨。若非这着是情世缘。谢谢。有拍手，我再继续唱一段。世情着是。上头奸雄的人，咱就唔通交。听得懂啊？手不要闲着。拍手的，出去买乐透都会中。我空面这个少年的志工刀。志工刀哦，刚知影什么意思？我说哦，我劝少年的记港捞啊，我劝你们大家，记港捞是什么意思？记就是硬币啊。就是年轻的，劝你们老的。年轻到老的，我通通都劝了哈。要劝什么？放下，放下。人讲春钱是命，免人熬。最后一句听得懂吗？春吉行命变难搞啊，就是说有没有钱那是命中注定的，不是说你很行，你很能干就会赚很多钱，不一定，所以不用去计较那些事情。谢谢。来哦，表演结束的时候也是要谢谢大家，我来唱一下好不好？因为时间的关系。唱较低啊，后面的节目要真多，恁慢慢欣赏是无问题啊。念歌到这里，我停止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啊。
家赶快尖奏。囡仔来听歌，回去好游戏。老人来听歌，回去吃饱饭。在座的各位朋友，今日又来听歌嘞，回去恁拢会安怎？大赚钱。来哦，唱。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。